咳嗽咳到胸痛炸裂，疼痛科医生揭秘流感隐藏杀招。大家啊，最近是不是被流感折腾得够呛？有患者跟我说啊，岳大夫，我咳的感觉这个肋骨都要断了。别以为啊这是夸张啊，在疼痛科真能接诊到因为咳嗽啊、胸痛啊，感觉到直不起腰的这种病人，疼的像有人拿刀啊在胸口乱捅。为啥流感咳嗽会这么难受呢？首先啊，这个流感病毒啊，它会直接攻击咱们的呼吸道，让气管、支气管变得超级敏感。每一次咳嗽啊，都在砂纸磨内壁。更狠的是啊，持续剧烈的咳嗽啊，会让这个胸部肌肉啊疯狂的收缩，就像你突然做了100个仰卧起坐，第2天这个肌肉酸痛到不敢动。而且有些患者啊，甚至会咳到肋骨骨膜发炎，呼吸啊、翻身啊都疼得冒冷汗。记住啊，咳嗽、胸痛千万别硬扛，3个缓解大招，请收好。第一啊，用热水袋啊热敷胸口，能快速的放松紧张的肌肉。第二啊，试试缩唇呼吸法，深吸气，撅嘴，像吹口哨一样慢慢的呼气，能够减少咳嗽的频率。第三啊，及时就医。如果这个胸痛啊伴随着这个呼吸困难，有点咳血，必须啊马上来医院，排除肺部感染或者气胸的这个风险。转发给正在咳嗽的朋友们，别让小毛病拖成大麻烦。